冰糖香莲。香莲产于湖南湘潭地区，早在汉朝就是皇家的贡品。这道冰糖香莲是湖南的传统特色菜，更是湘菜中甜菜的代表作。原料有红樱桃25克、桂圆15克、青豆25克、香白莲200克、冰糖300克。桂圆要剥去皮，锅上火，放入清水、冰糖，熬成冰糖水，倒出。锅再上火，放入清水，加入莲子、桂圆，同煮片刻。装入汤盆，然后放入蒸笼。上火，加入清水，将青豆焯熟，捞出。放入蒸好的莲子中，再加入红樱桃即可。冰糖香莲制作的关键是，冰糖和水的比例约为1:0.6，冰糖太少则莲子浮不起来。另外，蒸的时间不能太长，否则莲子会不成颗粒。它的特点是甜糯清香。